我们今天来吃这个蜜桃果冻。这么大一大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奶酪棒，汉堡糖。曲奇蛋，有一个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一个糖果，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马卡龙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